好冷啊！一晚上没睡。你给吃的，这不是吃的，天天馋。好冷啊！起床了，该起床了。我就跟你开玩笑，一晚上。哎，你咋没被子呢？没被子吗？我没被子，我一晚上都没被子。你屁！后来你给你了。对，就我没被子，就我没被子，不可能！我都没晚上。你盖上啊，我自己盖上啊，去找一找。而且，我跟你说，楚晴是不是后来过去睡了？嗯，他过去睡了，然后我过去拿被，我想那肯定有被子嘛，我这上面，他把门反锁了，我也进不去，也拿不了衣服。然后我很早，我6点钟的时候我就已经在外面坐着了。停，能停一下吗？哭什么哭？太吵了。哥，我跟你讲，我还没睡着，我睡着你这边还有一个，我搬溜过去了。你再坚持一下，哥。算了吧，我也不想牺牲我的性命。你跟月星抢一个还是？他那个呼声，真的，我一晚上被路虎弄死了。不是月星，是他。没有，路虎那个打呼声。哦，明白。哦，对，我是哼一型的。我发现月经的就是要你曾，我已经，他的呼声都是有脾气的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是害怕，我是被吓到了。心里这干什么？
不是这个，这边的被子在哪儿？为什么会少一个被子？我就想问啊。哎，我们过来破个案吧。这被子在哪儿呢？我要破案，我一定要破案。看着啊，少一个，反正如果是，为什么只有只有4个被子？要相机拍着的话，知道只有我一个人一晚上是没有被子光着睡的。你临时光一下，但是你后来是有的呀。那都到什么时候了？那这是什么呀？我靠，这不是被子吗？哎，套呗。对呀、没套我也可以拿来睡呀、它放在左下角的，我看不见。果然是没套。问题那没套，那被套在哪儿呢？哦，好。这是我写的字吧？昨天我记得我在。你写的是不重要，这个是字嘛，关键是。你写什么呀？就是云七三。哎呀，哎呀，笑什么？你这个家伙，笑什么？雷王，你打一晚上雷，你真的是真的、啊，一晚上我跟你说，这隔壁给你打到这边来了。你还聪明，知道打了这边，不是说要生死都在一起吗？对，那我跟呼声这么大吗？肯定是巨雷。早饭你想吃什么？我们不是有米粉吗？弄那个粉儿，好吧？炖粉。好，呜呼！粉壳也泡软了。嗯，我跟你说，你俩的打呼啊，真的是。我跟谁？还除了我还有谁？你跟路虎是最牛的，我跟你说。路虎也打鼾。哇，你没听到吗？我怎么可能听得到？我既然我是最厉害的，我还听得到别人的。